马太福音十二章十八、二十一节，看哪、啊，我的仆人，我所拣选、所亲爱、心里所喜悦的，我要将我的灵赐给他，他必将公理传给外邦，外邦人都要仰望他的名。这里的仆人虽然是预言主耶稣，但是他也同样可以应用在每个神的儿女身上。我们就是神所拣选、所亲爱、心里所喜悦的仆人。想一想看，我们从前按肉体是外邦人，与基督无关，在以色列国民以外，在所应许的诸约上是局外人，并且活在世上没有指望，没有神，如今却被他救赎拣选，成为他所亲爱的仆人，这是何等大的恩典啊！然而神救赎我们的目的是什么呢？他要我们在地上做什么呢？神应许要将圣灵赐给耶稣，好叫他能将公理传给外邦。公理就是公正、公义、审判、判断的意思。换句话说，公理就是神的真理。父神差遣耶稣来到世上，要寻找拯救失丧的人。但是在他出来传道之前，他也需要圣灵的充满，才能将公理传给外邦。如果连耶稣都需要被圣灵充满，那么我们要完成主的大使命，把福音传到地极，岂不是更需要被圣灵充满吗？